如果你做出來的麵包口感像饅頭，一定要試一下這個免油版有電飯鍋就可以做的脆底蜂蜜小麵包。250克的高筋麵粉，做麵包用的高筋麵粉呢，我們要看包裝上面的營養成分表，每100克麵粉的蛋白質含量是14克，至少要買12.5克以上的高筋麵粉，這樣做出來的麵包才會好吃。我們在外面超市會看到有一些標注是高筋麵粉，但是其實蛋白質含量是沒到12.5以上的，這樣做出來的麵包呢，也會像包子和饅頭的味道。第一次称了10格還沒夠，一共是12格的高筋麵粉，250克。酵母要用這種耐高糖的酵母，半瓶蓋的酵母2.5克，1/2格的白糖17克。牛奶我是提前放在冰箱冷凍過，有點冰渣的這種狀態。蛋白質含量越高的麵粉呢，它的吸水性呢會越好。蛋白質含量在12.5克的麵粉，我們加入了4格的牛奶130克。麵粉蛋白質含量在14克以上的，加入4.5克牛奶135克。20克的蜂蜜，就是刚好1大勺的分量。一個帶皮重60克的雞蛋，把它攪拌均匀。攪拌均匀後呢，再倒入麵粉裡面，用筷子攪成絮狀。攪拌均匀以後呢，我們再下手把它揉成一個麵團，揉成團就可以了，不用揉光滑。再加入提前融化好的黃油25克，大半格的分量。沒有黃油也可以用玉米油來代替，沒有玉米油用普通的植物油都可以，味道淡一點的就行了。2克的鹽，1小瓶蓋的一個分量。下手把它抓拌均匀，黃油已經完全被吸收了，現在麵團是比較粘手的一個狀態。到了這一步，如果你想省事的話，可以蓋上保鮮膜，放入冰箱的冷藏室水和1個小時，讓麵團自己先融合一下。今天我用了另外一個更加快速的方法，只需要10分鐘就可以讓麵團快速出模。案板上面可以撒一些麵粉，麵團我們先轉移到案板上面，先摔打1分鐘。摔打1分鐘之後呢，我們的麵團就沒有那麼粘手了。接着呢，我們用擀面杖去敲打1分鐘。摔打1分鐘和敲打1分鐘為一組，我們一共做3組。麵團的表面是慢慢變得光滑的。麵團已經經過了3次的摔打和敲打，現在我們把它收圓一下。先鬆弛2分鐘，然後再看看出模的情況，看一下它出模的一個狀態。現在已經可以拉出這種出模了。現在我們把麵團收圓，放在一個比較溫暖的地方鬆弛30分鐘，有沒有發酵都沒有關係，鬆弛到30分鐘就可以了。麵團現在已經鬆弛了30分鐘，案板上可以撒少許的乾麵粉。麵團先轉移到案板上，給它按壓排氣，再平均分成8份，每一份麵團的重量大約是61克。取一個麵團，折疊，再把它收圓。蓋上保鮮膜或者濕布鬆弛15分鐘，這個鬆弛是一定要鬆弛到位的，不然等下就不好擀捲了。如果天氣實在是比較熱，也可以直接放到冰箱的冷藏室裡面鬆弛。現在來準備一下蜂蜜水和芝麻糖，熟芝麻和白糖的分量是1比1，水和蜂蜜的分量也是1比1。電飯鍋的底部呢，我們要放一層油，黃油和植物油呢都是可以的。邊緣的位置也是需要塗上油的。鬆弛好的麵團，我們從第一個開始擀捲，按壓，從中間擀開，翻到另一面，光滑面朝下，整理成一個長方形，兩邊往中間折疊。按壓，再從上往下擀捲，盡量擀長一些，這樣做出來的麵包才會有層次感。長度大約是25厘米，下面邊緣壓薄，從上往下擀捲，收口處捏緊，
從中間切開，底部沾上一層蜂蜜水，再沾上一層芝麻糖。我這個電飯煲呢是3升的，如果是4升的電飯煲呢，可以做1.5倍的分量；如果是5升或者6升的話，可以做食譜2倍的分量。現在可以蓋上保鮮膜，放到一個比較溫暖的地方去發酵。如果你想再快一些，可以在鍋裡面放一些熱水，熱水呢是那種溫水，微微的燙手。把電飯煲放在上面，蓋上蓋子。隔着溫水，我發酵了大約40分鐘，麵團按壓下去會輕微潰彈，這個麵團就是發酵好了。麵包的表面我們塗上2層的傳單葉，再撒上熟芝麻。電飯煲如果有蛋糕鍵的話，就用蛋糕鍵；沒有蛋糕鍵的話呢，就用煮飯鍵。先煮25至30分鐘，麵團的表面出現膨脹變熟的狀態，就可以拿出來翻面了。鍋鏟最好可以抹上一點油。我們的脆底蜂蜜小麵包就做好啦，表面是酥酥脆脆的，裡面是超級軟。沒有烘焙經驗的小白也是可以輕鬆復刻的，趕緊去試一下吧，等你們來交作業。